每年的农历五月初一就是新庄大拜拜最热闹的日子了。新庄地藏庵都会举办绕境活动，为文武大众也来祝寿。现场是涌入了大批信众和里长们，也来到庙内向大众老爷来参拜祈福，并祝贺神明生日快乐。每年农历五月初一是新庄大拜拜最热闹的日子，恭祝文武大众老爷圣诞千秋。新庄地藏庵依照惯例都会举办暗访及绕境活动。庙方表示，每当大众老爷正式出巡之前，官腔手都会进行喊班的仪式，吸引不少人潮驻足观看的重头戏。啊，无就是老爷要出巡的时是，爱进行一天啊，去拢巡到数时了后，老爷。这样的一天才出门，才会平安顺时。庙方表示，百年祈福绕境活动的目的在为文武大众爷祝寿，现场也可以看到大批的信众还有里长们也涌入庙内参拜祈福，祝贺神明生日快乐。地藏王这生日吼，大家各位信徒来这吼，来将庙来参拜啊，保庇吼，啊保庇大家啊，合家平安，身体健康啊，啊生意发展。因为经过两三年的疫情，真久拢无遮闹热啦。今年疫情过去啊，特别扩大举办，所以吼真荣幸会当来参与这场盛事，拢会当顺利圆满成功。咱众生拢会当受到文武大众老爷的护佑，身体健康，合家平安。五百五波比新庄最低的宫庙、舞龙舞狮等各式各样的义阵也会一同加入绕境的行列，热闹场面共同为乡亲士福扫千灾。记者黄佑贤新庄报道。